为什么会想当空少？微笑，看你的仪表，哎，就只能那样了。那一嘴就留下了我一个。你好强哦！你看现在这皱纹，那可是我十二年前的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来到了山里头啊。我知道 Joy 他之前呢是当空少，所以我一直对空少非常的感兴趣。你为什么会想当空少？为什么会想当空少？没有什么想法，当时只是感觉有那么一个机会，社会招聘，然后我就去试了试。但是其实是啊，是想当空姐，因为他身边那会儿有很多空姐的朋友，哦，所以就很多招聘的那个信息他知道，然后后来就我陪他去了，然后我也你上了，第二题是。就是面试的过程中遇到什么好玩的吗？就他们流程会很复杂吗？很复杂，他会面试好几轮，比如说第一轮呢，就是简单的自我介绍。对，很简单的，第一轮是很多人，就是大概我觉得得有个百人吧，就好几百人，然后去坐在一块儿填了表格，筛选你的简历，他们觉得好像还可以，然后会进到第二轮。然后第二轮的时候，我记得就要穿正装了，特意去买了一身西服。当时二次面试就是每个人穿正装，然后一组一组分 N 多个组，一组十个人，微笑，看你的仪表，看你的形体，每一个动作啊，就比如说他让你拿个表格啊，让你做一个简单的再自我介绍啊，然后反正他就会看你。说话的节奏，或者反正他们有他们的评判的标准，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我们那一嘴就留下了我一个。你好强哦！等一下，那你有去补习班吗？还是你有上网先 Google 一下，就是要怎么笑啊，露出七颗牙齿什么？没有，因为那会儿的面试。那你怎么会？你好强哦！那会儿面试完全，我就是真的是能去就去，不能去就算了。过几天他会给你手机发信息说，有过。对，周易你通过了这轮的面试，请在什么时候再参加下一轮的面试？这样反反复复复复很多次。几次啊？五次吗？五六次，第一次、两次、三次、四，大概有四次。四次，然后才会最终就是 OK。对。那个笑是要怎么笑？就是他会说，哎，我们现在开始微笑吗？还是他会怎么？对，就微笑。啊，就弹一个。有很多面试官坐在你前边，我们有十个人面试嘛，那一组，但是面试官大概得有五到六人至少，然后后边还有一些拿本记东西的那种工作部，然后他们就说微笑一下，微笑一下，就这样弹一个口号，微笑。那你怎么笑？完全不记得了，而且现在。不能露齿，对不对？不能露齿。你看现在这皱纹，那可是我十二年前啊，那会儿全是满脸的胶原蛋白，现在不行了。形态呢？就看你行走、坐、站，主要就是其实很日常的东西，但是好难哦，感觉还挺细节的。其实第三题是，就是你有遇过什么 OK 吗？就是那种奇奇怪怪的客人。最奇怪的也不能说奇怪，我也很理解他们。就比如飞机，因为天气原因，延误，是不可控、就是不是我们能左右的这种东西，他们就会很懊恼，就会把气呢撒在你身上，撒在乘务员身上。如果你想保住这份工作，你只能辛苦。我觉得这个确实是，它毕竟是你的工作，你所承担的，你要接受的就是这个。你只能说天气原因，你只能给他解释客观的东西，你不能带入自己的主观情绪，就只能那样。头一年吧，飞国内，后来就开始飞国际，但是那会儿我是只飞俄罗斯，就不需要签证的国家，迪拜、马尔代夫，我主要是这些。而且我飞的机型都是波音，波音737、波音767。差在哪啊？737是更大吗？737是单通道，然后左三右三，767是333的布局，双通道。还有三通道的吗？不是还有双层飞机吗？就上下两个，但是都没飞。上下两个，那个国航有吧？我记得。这两层楼的飞机哦，好帅啊！然后接下来这一题是，你送餐的时候有没有翻倒过东西？然后要如何处理？就是那个地毯。地毯我们是不处理的。因为每过一站有清洁队的阿姨们来帮我们做打扫，最恐怖的是撒在客人身上，这是一特麻烦的事。你有撒过吗？不小心就乱流突然来，没有撒过很严重的东西。我可能撒就是一些汽水类的或者白水类的。最恐怖的是撒咖啡和茶，因为那个东西是洗不掉。所以我安抚客人的情绪，首先你要去判断这个人，他是一个什么性格什么脾气。不是你撒到他身上的第一时间，看他的反应，因为有的人可能一件衣服很贵，也有可能一件衣服对他的意义很重大。对，所以这东西你是说不清的。但是如果你把这个东西撒到他身上，他第一反应，你看，就他可能在跟你开玩笑说，没事，对，就还好，就没问题。可能你多加一些赔礼道歉，他反而会觉得，没事没事。但是如果有的人撒到第一身上，他就很气愤很着急，说你干嘛呢？你这种情况下，你就一定要首先，
先帮他打扫衣服，不论能打扫到什么程度，你要尽你自己最大努力去做。其次啊，如果热饮一定不要烫伤客人，这个是更麻烦的一件事情，有很多东西你是解决不了的。如果最后真的是问题升级到很严重，他就说你需要赔我这件衣服，那你这件事情你必须就要跟你的乘务长去说了。乘务长用飞机上的备用的一些礼品啊，或者哪怕是一些钱备用的，你看能不能把这件事情平息。如果平息不了，那以后就他就会落地，还会和海航的后期去联系，可能这件事儿确实是与你不相干了，但是你确实是给公司和未来你别的同事工作的带来一些，但我相信每个乘务员都不会愿意发生这种事儿，确实是很尴尬。有没有遇过就是像那种客人不小心呕吐就坐在地毯怎么办，喷香水怎么处理啊？首先是会有拖把吗？还是没有什么抹布去处理吗？还是吸的？我好奇了。我们飞机上什么都没有。那怎么办？卫生纸就是擦一擦呀。报纸铺盖。哦。如果给它吸的差不多了呢，乘务员会戴上手套。啊。把它拿走，再用报纸铺盖。哦，用报纸啊。只能说，因为飞机上不会多带抹布那种上去吗？会。就是洗。我们带的布也就是这么方的一个擦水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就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有时候坐飞机就会常遇到那种小孩，然后他们都一直哭，就可能比较吵。然后你们会怎么处理？因为很密闭的空间，然后有一个小孩吵的话，旁边有别的小孩啊，你会发现他们会跟着吵。第一，我们会先跟父母说，说您的孩子是不是想上厕所、饿了，或者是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第一时间跟我们说，我们一定会首先解决您这个问题。如果就说一次之后呢，还是继续哭，我们其实做的第一件事啊，往往是先跟旁边的客人说，我们再处理这件事儿，您先别着急。因为先安抚一下，对，你一定安抚所有人，或者说周围的人，或者情绪比较激动的人，永远是放在第一位的。因为很多人都有从众心理，就是可能我当时歇着，我觉得有一点烦躁了，但我没有爆发。别人身边的人突然爆发了，一起争吵，我就有说，哎，你管不管啊？会，对啊，所以你就是先把火苗先摁住，然后再去集中问题解决他这个孩子。我们飞机上一定会有一些小玩具的。今天非常感谢 Joey 的分享，好开心哦，然后。感觉 Joey 真的是一个很酷的人，没有，这怎么就烂结尾？好了，就这样啦。如果喜欢这次影片的话，记得在下方留言给我哟。拜拜。